哎呀，我刚弄死了！哎，来了！哎，来了！哎呀妈，这咋又喝这些呀？哎呀，你怎么回事啊你呀？哥。换一下，服务员长得太磕碜了。这你媳妇儿你怎么这样？你都不认人了，你喝的你这一天你不进我。我爸刚弄死的。哎呀，弄死了！哎呀，弟妹啊，弄死了！这一道可给我弄屁了，你看。受累了，刘哥。哎呦，你这田娃，你能不能听点话呀你？啊！我告没告诉你不许你喝酒啊？不是你自己啥身体你不知道啊？啊！你还要不要你那肝了？我肝儿没事，坚若磐石，杠杠的。是杠杠的，都肝硬化了，能不杠杠的吗？哎，不差这一顿了。我上次跟你说啥了？你忘了是不是？啊，我说没说过，再喝一次酒怎么办？啊，离婚。对。你看看没，就这样似的，一说离婚就跟我俩装睡，装都装不醒。哎，你换一种方式说呢？田哥，再喝一杯呀！哎，老妹儿，我敬你啊！跟谁了，老妹儿呢？你呀、啊哎，我最敬你了。不是，我说你一天你都跟谁喝的？你还老妹儿大哥的你？难受，那气死了！一天你都，你能不能跟点好人混呢？你啊，净跟一些狐朋狗友混。你说你守啥人？你学啥？弟妹啊，那什么，我回去了。不是，哥，你别走，我没说你。不是你这一下给我刮的挺狠的呀。不是故意的，哥，你说你俩这些年了，我能说你吗？我不就是跟他着急上火吗？你说，哥，你都不知道啊，就他那身体呀、啊，都喝酒喝完了，高血压，肝硬化，糜烂性胃炎，前列腺肿大。这点狠病都在他身上。那不就喝酒喝的吗？这酒怎么记也记不了，你说那他能记？我比你了解他，他根本就记不了。他要记酒，我都得记饭。怎么事呢？他爷爷没人逼他喝，他自个找茬，老自罚，这玩意儿厉害。自罚啊！人孩子结婚，咱们去随礼去。人家一桌啊，放一瓶酒，一瓶白酒。他到那进人去晚了，他说不好意思，我来晚了，我自罚三杯。你看这三杯就喝这样啊？不是扎啤的呗，人这桌的酒人都没够，完人上别的桌拿的，人老丁头就掐钟在那等酒，一滴都没给人剩，老丁头一会儿把水里钱都要回来了。这人这么喝不就废了吗？哥，我今天我肯定有招把他给他这酒给他记他。怎么记呀？需要你跟我配合一下，我这个招我已经策划很长时间了，但是你需要你跟我演一出戏，哥，行吗？演什么戏？你演我老公。演谁？演我老公啊。那不行，让你嫂子知道都得把我踢死，你知道吗？不是，哥，你能有点正形啊？我嫂子都没多少年了。没多年，到时候他给我托梦点我两句，我都犯不上了。演哪有那事儿啊！我告诉你啊，这么的，现在就演呢。我告诉你咋回事儿。他有个毛病，喝完酒他醒了，他愿意喝水。下药啊？那不行，你不拿我当西门庆呢吗？那武大郎就这么死的，后来让武松给揍完了都。不是那么回事儿，你说你想的那么多呢？这么回事儿，明白没？明白了，演好了啊，真点啊。那行，对，你换一下造型。不止一下。这牛喝的。媳妇儿，倒杯水。媳妇儿。哎
哎妈，这酒喝的就杯都拿不动了。哎，怎么回事？长上了？哎呀，怎么的了？这是？啊？这谁家呀？怎么这谁结婚了？沙发是我家的呀？怎么回事？媳妇儿，媳妇儿啊！媳妇儿在哪？媳妇儿！哎呀妈！吓死我了！怎么还有灵堂呢？谁把我照片供上了？不能吧？难道说我屎了？喝酒喝屎了咋的？不能。说死人没有体重，我称称就知道了。挂哪呀？这个是挂原来的地方就行。哦，刘建光，你个王八蛋！你，我拿你当最好大哥，你娶你弟妹是不是？啊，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然后你看这俩偏吗？这俩的不偏，正好。用调整一下吗？不用了。你是人吗？你怎么又哭了呢？你这不落井下石吗？又想他了？没有。那不行，就咱俩拉倒。你跟我那时候，我也不怎么同意。不是，什么玩意儿？你别告诉我你主动追的他。老刘，你别生气，我是爱你的。我一直在琢磨这事儿，我比你大这么多，你到底爱我哪？我你爱他哪呀？这，我不就爱你不喝酒吗？人也比较听话，成熟。主要是有气质，我呸！你瞅你这熊样吧，你还真有气质。洋洋，哪个窗户没关呢？怎么进来赶风呢？还有风？没有风。老刘啊，明天咱俩就结婚了，你还有什么想交代的吗？明天就结婚，你这么着急啊你啊？洋洋，我现在我就想让你亲我一口。等明天正日子对吧？一样吧你。我现在有个事要说，当时呢，咱俩结婚呢，我同意了，之后，你不说把这房子产权交给我吗？是真的吗？真的，都给你。给他那是我一分一分挣来的，给他干什么玩意儿啊？你放心，我都给你啊，老刘。我老刘，我还有个儿子呢。
送孤儿院去呗。你太不是人了，你畜生你！别的不好，怎么也是我的骨肉啊，你就收下他吧啊。那个原来准备起名叫什么名？叫田小亮。让随我姓，叫刘大亮。不行。可以。老刘啊，那个明天咱俩就结婚了，咱俩是不是应该彩排一下结婚的流程啊？啊，得彩排呀，我得排一下子。排一下，来来，音乐起。刘建光先生，无论贫穷、富贵、生老病死。你都愿意娶江洋洋小姐为妻吗？我看你敢说一个。我相当愿意。江洋洋女士，你愿意嫁给刘建光这样有气质的男人吗？只要他不喝酒，我愿意。我不愿意。没人反对，我们成交了。老刘。洋洋。老刘。洋洋。明天我要嫁给你了，这个我知道了。明天我要嫁给你了。只要你不喝酒，只要你对我好，我们以后的生活就会更美好。因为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你为什么要嫁给我？因为我白的啤的都不喝，都不喝。一起来，开步！我承认都是喝酒惹的祸，能不能把我老婆还给我？那怎么可能啊！我真的还想再活500。我们去看看我们的婚房吧。看看床够宽不？曾经有一个幸福的家庭摆在我面前，我没有珍惜，等到失去了才后悔莫及。如果老天给我一次重来的机会，我会给这个家庭一个承诺。媳妇儿，我再也不喝酒了。你打太狠了，是不是打太狠了？打死了吧？有气儿没？没有，还有气息。没事没事，快快整起来。哎呀！快点！你给我回去了！你要回去吗？快去去去！不是和我说的，媳妇儿，既然你找到了更好的归宿，老公祝福你，等天一亮我就走了。媳妇儿，你能看见我吗？你是鬼呀，我看不见你啊！你掐我一下。不
你是欠掐呀、啊！我没使，我真没使啊！不是你喝酒喝疯了你啊！我没使，太好了，哎呀！不是你咋的了，老公？你咋的了？吓死我了！啥事啊？把你吓这样啊？哎呀呀呀！别哭了。咋的了你说你媳妇儿我刚才做个噩梦梦见我死了完事房子也改名了儿子也送敬老院去说那个要雇人上去了完事你还改嫁了你是吗你说你嫁给谁了你嫁给谁了你嫁给人我你嫁给刘建光了我能嫁给他呀？他那小老样的，这老真亮了。你俩还完还那什么要结婚？完你还说他有气势。完、哎啊、我要入洞房啊！哎呀，行了行了，别哭了啊、哦！别哭了，你喝多了，喝多了啊、哦！不是真的啊、哦，假的，别哭了啊、哦！媳妇儿，哎呀，行了。媳妇儿，我以后老公向你保证，向天发誓，我再也不喝酒了。我要再喝一滴酒，我出门就闯。行了，小样的，真不喝了？不喝了。行，别哭了啊。嗯。喝不喝？我给你做吃的去啊。谢谢，别去。不能喝了，我再也不能对不起我媳妇儿，把我藏的酒我全扔了。老刘，你跟我家干啥呢？是我呀。你干啥来了？那时候我说给你修立柜，你能信吗？